When talking about a cruise, you may think it's all about chilling on the ocean. But these moms of LGBTQ kids are thinking about doing something more. And it's a very distinctive activity of China, which is a performance in qipao. With their gore scarves, round fans, and feather fans, they're rehearsing attentively.And here is our second mom, 小涛妈妈. She's 62 years old from Jiangxi province. She's retired for 11 years. This 七对来自中国的同性情侣由网友从数百对同性恋人中投票选出。他们来自中国各地，年龄在20岁到40岁不等。其中一些情侣相恋时间长达10余年。看到他照片，啊，好喜欢，就追他。对他是一见钟情，我追他追了好久，这样就费尽各种心思，你知道吗？经历了很多心酸，然后在不断的这个各种磨难，然后互相扶持的过程当中，认定了第一次想把自己交给一个人。他们12年在一起，15年去参加的这个同志婚礼。出柜倒是真的有一点是被我逼出来的，26、27岁那时候我就感觉到他不太对头，那时候很多人都介绍很多对象，结果他没有一个满意。我说儿子，你也没喜欢的人？他回答我说有。我说那这女孩子是干什么的？他反问我，你为什么一定认为她是一个女孩子？我反应过来以后，我就想，可能我儿子心里出问题了，那要去看心理医生。结果他非常肯定地告诉我，他说妈妈，我心里很健康，我没有问题，如果你不相信你带我去看。他可以说心理医生对同性恋这块知识他没有我懂得多。然后就儿子他准备工作也做得比较充足，他收集了一些资料，是财经做的一个新闻调查，以生命的名义采访了张北川教授，还采访了一些同性恋者。为什么这么多年来人们总是称为他们是不正常的？这个因为他们违背了一个非常落后的认识，这种落后的认识就是说性应该服从于生育，把无知当作纯洁，把愚昧当作德行，把偏见当作原则。落后，这就叫落后，这是大众的性文明的落后。作为一种社会现象，同性恋已经存在了几千年，在中国古书上也有断袖之癖的记载。历史上大量才华横溢的艺术家、哲学家都是同性恋者，像苏格拉底、柏拉图、米开朗基罗、毛姆、惠特曼，优秀的同性恋名人数不胜数。但是因为与传统的社会习俗相悖，直到今天，同性恋群体依然是一个被极其边缘化的群体，经常被视作异类，不被主流社会接纳。多年的艰辛努力，你最想看到的是什么？希望看到这不再是一个问题了，有那么一天肯定会实现的。我们都在彼此欣赏彼此的选择，我们看到了爱得到了尊重，我想那是非常美的时刻。所以我把那个视频我都看完了，那看完这个视频以后，基本就对这个就有一点点了解。好，但是还收集了一个电影，叫《孽子》，就是有一个军官的儿子，他的孩子也是同性恋，后来出柜以后，爸爸不接受嘛，然后他就离家出走，后来就死到了外面。在外面就死了。各位人，你别忘屠宰我们的儿子。我看到这里，我就觉得我的儿子不能死，我的儿子死了，我连儿子都没有了，那我必须要保护他。之前真的只是因为他是我的儿子，我必须要接受到，我还得保护他，所以那个时候我不敢跟任何人讲。我都曾经想这个秘密我要守一辈子，我要带进火葬场，连我最亲的爸爸妈妈我都不会说的。但是你看现在
我所有的人都知道，我自己没有柜子。那个老婆就叫同性恋的，就叫同妻，现在就有1600多个。你像你还就是对，我不拍他，我就拍妈妈。像我是完美的，没问题，我绝对不会拍他的。妈妈，你在给人家普及吗？啊，在科普，科普一下，科普一下。嗯，对，科普一下。你没有听说过吗？没有，不了解，不了解。对的，是不了解，因为我们没有接触到这一块。很多人的概念里，同性恋是病，同性恋学坏了，对吧？自己的父母都这么想，那你更不用想别人了。所以这个就是要逐步逐步的去普及，让大家认识同性恋是怎么是长什么样。只要同性恋长得跟我们一样，对吧？对呀，不是妖魔鬼怪。对了，你说对了，不是妖魔鬼怪，也是普普通通的一个人。到30岁，他就跟我出柜，说他是同性恋，吓死人了！我跟你说，老外婆的过这个80岁生日的时候，小涛、小新都一起回来祝寿的时候，我们还有一个大家庭，二三十人的大家庭都知道。